卡了，所以有时候我都常常这个就变成是我的有时候受不了的地方，我就会跑来客厅睡。我已经暴瘦到52了。对，然后我一直拜托他说，就是开一些能让我镇定安抚我下来的药。但是人就是这样啊，再去做生意，啊，你若讲要噪音的问题，那有些噪音，大家嘛爱讲话做生意。晚上睡觉时间，走进房间躺下，就会听到这个声音。宛如环绕音响，怎么睡得着？走进厕所，冷静冷静。但这里的地板，住户说简直像三温暖。太吵了，所以有时候我都常常这个就变成是我的。有时候受不了的地方，我就会跑来客厅睡。又潮又热，干脆拿枕头被子去客厅沙发铺床睡。每天都被噪音和热气搞得无法入眠，身心俱疲，超崩溃。我已经暴瘦到，52了。对，然后我一直拜托他说，就是开一些能让我镇定安抚我下来的药。拿出一袋又一袋的药，体重暴瘦6公斤，还被精神科医师诊断失眠、忧郁、焦虑症。而这样的生活，他已经过了10年。这里是新北市朝阳菜市场内，与住宅共构。他家的主卧室底下是水果行，冷冻柜和压缩机24小时轰轰作响。厕所底下是水饺店，除了噪音问题，还有好几个锅炉在煮料，热气沿着天花板往上传到住家地板。2家店6台冰箱3座瓦斯炉，即使开着冷气穿袜子，还是可以感觉到热热的。菜市场就是这样啊，再去做生意，啊，你若讲要噪音的问题，那有些噪音，大家嘛爱讲话做生意。楼住户黄小姐长期与菜市场抗争，却没有得到改善。另外，菜市场上方的铁皮屋已经多次向公务局、区公所还有市场处反映有违建问题，但是消防局认定是96年以前的继承违建，不在优先顺位，拆除时间遥遥无期。生活环境严重影响日常作息，还要看医生吃药才能入睡。黄小姐也不打算提告求偿，只是住家明明就是最让人放松的地方，希望以后回家可以安静休息，不要再听到轰轰声响。